是不是曾经有过这样的时刻，在深夜的时候对自己产生了怀疑？那就是一个勤奋善良，从不伤害他人，坚信付出努力就会得到收获的你。你会发现一个比不上你的能力，但是脸皮比你厚的人爬得更高。你会看到一个不择手段、心狠手辣的人拿到更多的东西。你会发现从小信奉的各种做人的原则，在现实面前就像一张薄纸一样，很容易就被戳穿。你并不孤单，在100年前的一个夜晚，有一位穷教书先生也和你现在一样在失眠，他也做了件非常疯狂的事情，用最刺耳的2个字去揭露整个社会最真实的工作方式，并且为此挨批了100年。但是在这100年的时间里，他从未利用这个规则来为自己谋取任何私利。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是如何在不完美的人生中保持清醒的一种生存手册，并不是一本教你如何变坏的书。不要带着对这个名称的一切偏见，和我一起去依取到921年的四川成都，那里下着小雨。这是非常普通的一间教师宿舍，一张木床，一个书桌，一块砚台，几本书挂在墙上的一面小窗户，外面是一棵老槐树。房间里没有灯光，因为住在里面的人不舍得花钱点灯。月光透过窗户缝隙洒在地上写字的纸上面。他已经坐了一整晚，在桌子旁边拿着一根笔，脑海中不断浮现出来的是近几年来自己亲眼目睹的事情。那些口中高喊仁义道德的官员们私下里收受贿赂，那些当着大众面指责厚黑学的人转眼之间便向权贵讨好，那些嘴上说要为百姓说话的人物实际上却将百姓当作台阶。想了好久之后，他的手一直没有放下，最后他写下了一些话。古往今来成就大业的人，没有不厚道又黑色的。写到这里的时候他就笑了，因为一旦这本书出版发行，他就完了，没有人会再把他当成一个正经读书人了，没有人会请他去教书了，他会被人骂死。但是他还是写了，因为这件事一定要有人来说出来。这就是那本饱受争议的书从夜晚开始的地方。一位贫穷的教师在一间没有灯光的小屋里写下了第一句话。一场小雨中用一支笔完成了它，并且已经过去了100多年的时间了。这本书仍然被人们阅读着，并且刺痛着每一个时代人的良心。你会问到，一个从来没有做过官，从来没有发过财，一辈子都是清贫的教书先生，凭什么可以写出这样子的书呢？正因为没有使用过这些方法，所以他才有资格揭露这些方法。他并不是一个权谋家，而是一个看够了权谋的人。他是用最尖锐的语言说出最真实的规则的人。首先被提到的人物就是书中所写的那位后来成为小说中大英雄的人，也就是以仁德闻名的皇族后代。人们普遍认为他是爱哭的大哥，依靠兄弟间的友情以及三顾茅庐才一步一步登上舞台的传统好人的形象。但是那个写书的人会告诉你，你所知道的印象其实是被官方版本所欺骗的。他说这人的脸皮比谁都厚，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并不是在骂他，而是在佩服他，佩服他把厚练到了对手完全看不出来破绽的程度。想想这个人起点很低，在年轻的时候靠卖草鞋为生，而皇族的身份也隔了10几代，在那个时候根本没有什么政治上的资源，24岁就起兵了，手下只有2个兄弟，没有钱，没有士兵，没有地盘，也没有任何可以打动人的东西。一生之中投奔过6个不同的主人，公孙瓒、陶谦、吕布、曹操、袁绍、刘表。一个人跳槽1次是正常的，2次是可以理解的，3次别人就会产生疑问了，4次简历就会被刷掉，6次没有任何一家正常的公司会要他。但是每次被上一个老板抛弃，或者上一个老板垮台之后，他就能够迅速找到下一个愿意接纳他的主人。他是怎么做到的？并不是因为他有很高的能力，在打仗时他的表现其实很差，早年带兵经常打不赢仗，并且没有太高的战略眼光。在没有遇到那位顶级谋士之前，他还守不住自己的地盘，不是因为资源的原因，而是他一辈子大部分时间都处于贫穷的状态，所依靠的是就是厚这个意思。下面我们来具体看看这个场景。他投靠北方霸主的事情本身就很让人意外。北方霸主是谁呢？是当时整个天下的最大的权力集团的领袖人物，手下的谋士很多，将领也很众多。
这个人带着自己的残兵败将去投奔的话，大概率会被笑话或者直接吃掉。但是去的人却是那位霸主，把他们当作座上宾接待了，这就是后的第一层境界。在看到他之后，对手无法从他的身上看出自己是他的对手，想想有多困难吧。你现在35岁了，去应聘之前自己竞争过的一家公司，面试官就是你以前的竞争对手，你面对着他坐在对面，你能让他觉得你是安全的、真实的，并且希望提拔你吗？大多数人做不了这件事，因为我们的脸会欺骗我们的心灵，心里有恨就会在脸上显现出来，心里有竞争也会在脸上表现出来，心里认为自己比别人强就会在脸上写上等你。这个人是不会这样做的，即使他心中如何想法，也绝不会表现在脸上。这就是那位写书的人所说的，厚并不是没有面子的行为，也不是蛮干，而是你心里想的是什么，别人看不见，并且这是非常稀少的一种能力。再看下青梅煮酒论英雄的经典场景，霸主要和他的朋友在花园里一边吃青梅一边喝酒，外面下着雨，霸主指着天空中的乌云说道，今天我们天下的英雄只有我和你2个人。设想一下这样的场景，这就是赤裸裸的试探，对方想知道我的心里是怎么想的。如果他说自己是英雄的话，那么霸主就会马上防范他，并且有可能当场将他处决。如果他否认，但是又很不自然的话，那么霸主就会看出来破绽，这就成了死局。他是怎样做的呢？书中说他的筷子掉在地上了，在这个时候天上正好打了一个雷，他就马上说，这道雷把我也给惊着了，我都开始发抖了。霸主哈哈大笑起来，说我大丈夫怎会惧怕雷电呢？于是这件事也就这样过去了。你还可以再品味一下这个画面，在那时他的心里是怎样的感觉呢？吓得不行了，他知道对方是在试探自己，知道过了这一关之后，如果不顺利就会出事，是被吓到了还是故意摔下去的。不重要的是，他利用了天上的那道闪电，把自己伪装成了一个被雷惊得掉筷子的人，从而让对方当时就认为这个人胆子很小，并没有威胁到他。从此以后，他就从对手雷达中消失了。你知道这套动作在现代叫做什么吗？印象管理是一个非常精确的心理学名词，它的意思是人们有意识地去影响他人对自己认知的过程。你想让人觉得你是强大的，就可以做一些相应的举动。反之，如果你想让人觉得你是弱小的，也可以做些类似的举动。创作，它是印象管理高手知道此时应该怎样做，什么时候笑，什么时候哭，什么时候软弱，什么时候坚强。他的表情是用来达到自己的目的而使用的工具。现在的你是否见过这样的一个人呢？你会看到公司在里面没有人敢得罪，在饭局上总能带动气氛的人，在关键时候把自己放在不重要的位置，以避开很多明争暗斗的人。他们是现代版的后学大师，他们的共同点就是人们永远都不知道他们在想些什么，所以叫后。第二个场景就是摔孩子的样子，这个故事你应该很熟悉了。在战场上拼死救出自己的儿子的将军跑来把孩子交给了他，身上都是血，接过孩子之后就直接扔在地上，并且一边摔一边说道，为了你这个小东西差点要了我的一条命。那位将军非常感动，于是就一心一意地跟着他了。请仔细观察这个行为，假如你是正常人的父亲的话，在战场上把孩子从死亡中解救出来之后，你会有怎样的情绪呢？你会抱着孩子哭着感谢那个救孩子的叔叔，没有对孩子进行批评教育。那位写书人冷冰冰地写道，虽然他心疼孩子，但是现在摔孩子的代价要比抱着孩子高得多。后的第二层境界就是可以为了一个大目标压抑住自己的真实感情。一个普通的成年人在孩子安全的问题上，情感也会不由自主地迸发出来，但是他不会，他当时心里做了一个计算，如果我是抱着孩子的话，将军会认为自己做了应该做的事，而如果我把孩子摔下去的话，将军则会觉得我对孩子比亲生的儿子还要重视，那么我就可以用一个举动来换取这位将军以后几十年对我的忠诚了。这笔交易很划算。
到这里你会觉得这个人太可怕了，就连自己的孩子都可以拿来当筹码。但是那位作家在描写这段内容的时候并没有加以批判，只是平和地说，这就是后的最高境界。你要是想做成大事，就必须能够压制住这些最原始的感情，在紧要关头不能让自己的心软怜悯之情影响到自己怒火和尊严一起被抛弃了。现代心理学中有一个叫做情绪调节的概念，即一个人对自身情绪的应时控制以及运用的能力。情绪调节能力强的人并不是没有情绪，而只是他们不会被情绪所左右，可以驾驭自己的情绪。他是古代的情绪调节大师，虽然他也有一些感情，但是他对孩子的疼爱是真实的，并且非常真切的疼着孩子，但是他不会因为这份疼而打乱自己的战略部署。这件事情听上去很冷酷，但是想想看吧，一个做成大事情的人怎么会不冷酷呢？看看现在做大公司的创始人们，每一个都曾经做出过非常困难的选择来，比如解雇跟随自己10年的老员工，放弃与自己有深厚感情但是业务上拖累的合作伙伴，拒绝曾经对自己有过帮助但是能力不足的人的要求。这些决定要靠后来支持，没有后的人不能成为老板。第三种情况就是他的最高境界在临死之前把事情交代清楚，在一次失败之后他就退到了白帝城，并且身体一天比一天差，他知道自己的生命就要结束了，把那个神机妙算的谋士从成都请来，谋士到了之后，他就躺在床上只剩下一把骨头了，对谋士说，如果我的儿子可以辅助你的话，就让他辅助你吧，如果他还真不行的话，那么你就接替他好了。一出口，那位谋士就马上下跪大哭起来，并且表示一定会尽力辅佐少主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这就是他后学的最后一击。那么你再想想看，在这样的情况下，谋士会甘心做皇帝吗？当然不是。如果谋士真的敢说我试一下，那么他就立刻会被处死。但是他说出来了，在说出来的那一刻，谋士就被永远捆绑住了。从此以后，谋士这辈子再也没有可能取而代之了。一旦他这样做，就是背叛先主的嘱托，就是天下人的眼中乱臣贼子，一句话把对方的一生都安排到辅佐少主上面去了。这是什么样子呢？这就是感情绑架最厉害的一种方式。现代心理学中的情感绑架就是一种具体的手段，用我对你的关心，为你付出的努力，以及把未来的希望寄托在你身上，这样的话来让对方承担起本不需要他承担的责任。这句话里包含了所有的内容，我把帝国交给你，我把儿子交给取，你除了这个之外还能说什么？只能下跪磕头才能获得认可，只能发誓效忠才能得到承认，只能把自己的后半生交给别人来掌控，每一份血液都会被你用来完成这件事情。后并不是没有脸皮蛮横无理，而是用一种最温柔的方式来使对方不能拒绝自己，也不能离开自己的能力。说到这里你会有些害怕，觉得这个人好可怕，但是我要告诉你，在写这段的时候，那个写书的人并不是要教你去成为那样的人，而是要告诉你，你觉得的那个仁德英雄的真实样子就是这样的，你觉得的那个成功的好人的真正样子也是这样的。这并不是说好人不存在，只是说能够达到最高位置的好人一般都有一层你看不出来的厚度，看不到的原因是他们不让你看，这就是整个世界运转的方式。知道这件事你可以选择不参与其中，但是至少以后不会被那些虚幻的故事所欺骗了，也不会再在深夜里思考为什么我会这么拼命的工作，为什么我会那么善良的对待他人，为什么我会一直得不到晋升，并不是因为你犯了错误，而是因为游戏的规则永远都是努力加善良并不能带来成功，规则就是能力加厚加一些黑色。那么下面我们要讲的就是黑色的部分了。上一节我们讲的是厚是对外的一层皮，在别人面前你所表现出来的那一层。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黑是对内的一刀。
在关键时候你是如何对待自己的，以及如何对待别人的。写书人书中提到的黑学第一大师，就是前面所说的北方霸主最大的敌人，后来被称为奸臣的人。人们都认为他是生来就有野心的人，杀人不眨眼的狠角色，说出宁可让我受委屈也要让别人受委屈这样的话语的人。如果也这样认为的话，那么你就又错过了他的那一刀。那位写书的人说，此人的心理之黑在历史上无人能比得上，但是这并不是在指责他，在分析一件事情，并且告诉读者真正的决断力并不是来自于智慧或者勇气，而是在于一个人对于取悦每一个人这件事情上的彻底放弃。给这个人的档案重新画一遍，他一开始就很糟糕。他的父亲是宦官的养子，在当时宦官就是一种巨大的负面标签。当年读书人把宦官看作最低贱的存在，背着宦官的身份走进士林的时候，并没有人把他当作一个平等的人。年轻时被人称作治世之良相，乱世之奸雄，听后很欣慰。因为这句话承认了自己能力的存在。他做过什么值得人们记住的事情？挟持皇帝来号令诸侯，在官渡之战中以少胜多，统一北方，并留下了流传千古的诗歌。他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人，既是诗人又是屠夫，深情又决绝，为一个早逝的谋士哭得死去活来，也可以为了自己的安全而把身边的人一夜之间全部清除掉。分化的出现就是黑色的象征。看一个非常具体的情况，在逃跑的时候所发生的事情，刺杀了一个权臣没有成功之后，他就逃亡，在一个父亲的老朋友家中躲避起来。这位老朋友很热情地招待了他，并且出去给他买了酒来喝。等听到后院有人议论时再动手吧，他的第一想法就是对方要杀自己，于是他就没有去核实询问或者查看情况，直接拔出剑把那位老朋友一家人都给干掉了。处理完之后才得知，他们说的是要杀一头猪请他吃，但是人已经死了。他愣了一下之后，他就做了件事情，继续跑了。他走到路上遇到一位买酒的老朋友，老朋友还热情地和他打招呼，但是他二话没说就把老朋友给干掉了。他说过这样一句著名的台词，宁可让天下人为我所苦，也不愿让我为别人所苦。朋友听了这话之后就走了。那位写的作者在写到这段的时候评价到，这就是黑色的底色，一旦启动之后就不能有丝毫犹豫。注意这个场景，在第一次下手的时候是误判，他认为对方是要杀死自己的，为了自保而杀人，这是可以理解的。但是第二次当那位老朋友回来的时候，他已经知道自己错了，本可以解释一下，道歉赔偿承担责任的，但是他都没有这样做。他选择一起把知道真相的人也处理了，是什么原因呢？因为他在心里算了一笔账，如果这个人活着的话，他会发现我是杀了他全家的人，他会恨我一辈子的。他跟身边的朋友们说了一句著名的话，宁可让天下人负我之孤，也不愿让我负天下人之冤，可能会报复我。他会把这件事情告诉每一个人，那么我的名誉就会受到损害，我是不能留下的。第一层就是黑色，但是并不是邪恶的意思，而是指算计的意思。真正的黑人并不是没有是非观念的人，而是他的是非观念可以为达到目的而屈服。你见过这样的东西吗？你一定见过他们，并且知道他们并不杀人，但是他们做着和杀人一样的事情。为了自己的利益可以抛弃同舟共济的伙伴，为了自己的晋升可以掩盖下属的错误，向上级报告，为了保全自己的职位可以把本应该属于集体的成绩都归到自己头上。他们不是坏蛋，在紧要关头可以压制住自己的道德感，这就是黑。第二个场景就是官渡之战之后的一把火。这场大战结束后，他得到了一些书信，这些书信是他的手下在战争之前就已写好，并且打算送给敌人作为投降凭证的。把这封信拿了出来，在大家面前念给所有的谋士听，谋士们都在等着我的命令。按照常理来说，这样做的后果应该很严重。一个团体中背叛的成本不高的话，就会有更多的人去背叛。他做出一个大家都没想到的选择，烧掉，大家都不相信当时那个人很强劲，我都怀疑自己能否活着出去。
更不用说其他人了。这把火燃烧完毕之后，所有写了投降信的人都成了他的最忠诚的士兵，看上去仁至义尽了，其实都是经过周密考虑之后才决定的。那么如果追究的话，会得到什么呢？一批人被处理掉之后，另一批人从此就怕这个人的了。如果烧信能获得什么呢？一批永远感激他，永远为了他卖命的人。哪种选择比较合算呢？那就是第二种情况，黑二层并不是只会硬下手的人，也会软下手，在需要的时候他会软下来，在不需要的时候他才会硬起来。唯一的原则就是对我不利。一个人做不到这一点，因为一个人很容易受到情绪的影响，受到冒犯就反击，受到背叛就报复，受到羞辱就报复。他不会这样做，因为他的情绪不能影响到他的决策，他只看结果，只看账本。在今天这个阶段，还能够看到这样的人在职场上所表现出来的样子吗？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情况？你知道对方不喜欢你，但是又不敢明说有人，但是他在会议中仍然会为那个人说话的领导。你是否遇到过这样的老板，下属当着他的面顶撞他，但是他却一言不发，过了1个月之后，那个下属就莫名其妙的被调离了岗位。这些人就是现代版的黑，虽然他们也有感情，但是把感情与决策完全分开，并且这种分开就是黑的真正内涵。第三种情况就是书中提到的让人感觉很紧张的情节，在这里他杀死了自己的一个很重要的谋士，这个谋士跟着他几十年了，如果能够统一北方的话，那么这位谋士的战略规划所起到作用大概有1半左右。他说过，这位谋士就是我的张良，是我的左膀右臂。但是这个谋士有个观点，那就是他一生都把自己当成汉朝臣子看待，所以辅佐他时觉得可以帮助汉室中兴，并未想过要称王称帝。到晚年的时候，想要再加封给自己一个更高的爵位，这便成了登基为帝的第一步，大家都是赞同的，只有那个谋士不同意。谋士说，当年你起兵是为汉朝着想，并不是为了你自己当皇帝，你不要这样做的。听完之后，他的心里就变了，并没有当场发作，也没有骂他，甚至都没有表现出不满的情绪，但是却做出了决定。几个月之后，他就给那位谋士送了一个空食盒，里面什么也没有。谋士的意思是，你要明白，你现在已经被排除在外了。当天晚上，这位谋士就自杀身亡了。在整个过程中，他一句话也没有说狠话，没动一根手指头，但是用了一个空食盒把对他来说最重要的一个人给除掉了。写这段话的人只用了一句话来表现黑色最厉害的样子，不用刀，不用剑，不用骂人，不用动手，只要做一个动作就可以让对方自动退出舞台。这件事有多恐怖呢？陪着他几十年的老朋友，立下过大功劳的朋友，在他最艰难的时候都没有离开他的那个人，在某件事情上跟他有不同意见，就这样的对待了，没有任何怜惜之情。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谋士已经决定了要走称王称帝的道路，而谋士如果继续留在这里的话，将会一直反对，影响到其他人对他的看法，并且有可能成为将来某个合法性的隐患。所以谋士必须离开这里，不管他与谋士之间有多少年的感情。在现在的时代里，你见过这样果断的行为吗？你应该知道过一些创业公司做大以后，创始人们和最初的合作伙伴就会分道扬镳的故事。某个老板把跟随自己10几年的老部下悄悄地跳离核心岗位的故事，一个组织为了长远的战略去淘汰一批不合拍的老员工的故事。这些故事后面都有黑，他们并不都是发生在坏人身上，而是发生在所有的需要做出大决定的人身上。做大决定就要能割舍旧情，这才是那位作者所要传达给读者的信息。你想不做这些事情是自己的事情，但是这些事情每天都在发生，却是另外一回事。你看不到是因为他们并不存在的原因，并不是因为做这些事情的人不会告诉你他们做了些什么。我想对你说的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是，在这本书中，作者写到这段话的时候，并不是在鼓励你要成为那样的人，而是要让你看到身边那些你尊敬、崇拜和羡慕的人身上的一部分，看清楚了才能真正的去理解他们，就不会再把他们当成单纯的偶像了，也不会因为自己
己做不到，所以觉得自己的实力不够强。这不是因为你失败了，而是因为你做出了选择，你没有在关键时候出卖感情，没有为了目标而舍弃道德，也没有做一个可以安眠的普通人。这个选择本身并不可耻，但是你知道做出这个选择之后会付出什么样的代价，那就是你不可能达到更高的位置。承认这个代价是你自己的事，但是你不可以一边不想承担后果，另一边又抱怨为什么得不到想要的结果。这就是这本书想要给读者的一种选择上的明悟。你可以不黑，但是不能装作不存在。我们提到厚黑，但是这本书里面最有趣的人物并不是那2个历史人物，而是写这本书的人。那个穷教书先生他自己，人们认为他是躲在书斋里写作邪恶书籍的人，是冷眼看待世界的一位愤青，是玩世不恭的老油条。如果也这么认为的话，那么你就会把这本书中最温暖的部分给忽略了。他不是个玩世不恭的人，在看透了这个社会之后，并没有选择加入到这个社会当中去。给他画个档案吧，从7岁起他就开始学习，所读之书为4书5经，在儒家传统的熏陶下长大成人。他认为仁义礼智信，认为君子不器，相信好人会有好的回报。他相信很多年了，他考取了秀才，但是没有考上，他又考取了举人，也没有成功。之后他还会上升吗？否。为什么没有呢？因为在20多岁的时候，他就废除了科举制度。注意一下这个时间点，在他的生命中一直被告知读书是为了做官。他已经考到了秀才，本来还可以继续往上考，但是游戏规则突然就变了，他的人生坐标也被抽走了。现在的你能够体会到这样的事情吗？想想那些在传统媒体干了10年后被互联网淘汰的记者，10几年前从事翻译工作，而现在被人工智能取代的译者，还有那些在一个行业深耕了20年之后发现整个行业都不行的从业者们的生活状态，他们就是当年你所经历过的日子。一个人一辈子走同一条路的话，忽然这条道路没有了，他会怎么处理呢？人们都会感到恐慌焦虑，并且会去寻找新的稻草，但是他没有这么做，而是回到家乡当起了老师，白天给学生们上课，晚上读书写字思考。他并没有急于转行或者寻找新的出路，只是坐着观察。看的是什么呢？看看周围转行成功的人都有哪些人。他发现了让其非常担心的事情，在科举被废除之后，最早拿到新式船舶船票的人当中，大部分都不是他所认为的最好的人。他所知道的最正直、最勤勉、最喜欢读圣贤书的同学，大都被边缘化了。当年他认为不好看、胆子大的、心狠手辣、善于钻营的人，现在都发展得很好。这件事情使他的世界观受到冲击，于是他对从小信奉的东西产生了怀疑，是不是一开始就错了？他并不天真，其实从一开始他就不是个天真的人，但是他对这个世界一直认为是存在着光明的一面的。这几年来他所见的情况和别人所讲的正好相反。在现代心理学中有一种叫做正义世界假设的概念，即人们认为这个世界是公正的，好人得到好的结果，坏人受到不好的惩罚。这样的假设给人们带来心理上的安全感，大多数人都需要这样的假设来支撑自己的生活，如果没有它的话，生活就会变得非常难以忍受。这几年来，他的正义世界的假设被推翻了，在他的眼中所看到的世界和别人所说的完全不同。在这样的世界里，不懂规矩的人被懂规矩的人吃掉，会算计的人被不会算计的人吃掉，心狠手辣的人被心地善良的人吃掉，并且这并不是个例，而是普遍现象。他在老家的小屋里想了好久之后，于是他就把这件事写了下来。他的朋友们劝他说，这样写下去会被人家骂的。他的家人劝他说，这样写的后果是会损害到自己名誉的。他的学生们劝他说，老师，您这样做会被误解的。他说，没有关系，我要让别人看见。知道这本书一出版之后，他这一生的名誉就会毁掉，没有人再会把他当做一个真正的读书人来看待，也无人会再请他来做演讲，更不会有任何人把他的名字列入任何一位名人的名单之中。
他知道这个情况，但是还是写了这本书。最打动人心的地方就是这里，它不是一本邪书，而是一个清醒的人用自身的名声来换取说出真相的权利。看他的一些生活情况就会明白这个人是什么样的。他一辈子都没有发财的机会，但是他在写完这本书之后，他很快的传播开来，在那个时候很多的人都读到了这本书。如果他愿意的话，他就能够把自己打扮成一个成功学大师的样子，他也可以去开设讲座，招收学生，依靠这本书来获得大量的财富，但是他并没有这样做，所以他仍然是一名普通的教师，仍然拿着微薄的薪水在简陋的小屋里工作着。他曾对前来采访自己的记者说过这样一句话：我写作这本书并不是为了我自己厚黑，而是为了让别人看到这个世界的游戏规则，并且看清了之后不要被蒙蔽。他说的都是真实的，在他的一生中从来没有使用过厚黑学的知识，也从来没有去巴结过任何有权势的人士，更没有写出过任何一篇奉承上司的文章，也没有站在任何一个政治团体之中。他亲眼目睹了同龄人在上面爬得很高，但是他从来没有想过要那样做。他是一个彻头彻尾不走厚黑之路的人，但是却写出了厚黑学，这就是他一生最大的讽刺和最重大的抉择。你能够发现其中的逻辑吗？他知道这些规则，并且可以写一本书来解释它们。他有使用这些规则的机会，在那个时代官场上翻云覆雨的机会，但是他选择了不去用自己的一生去做一件事情，来证明懂规则的人可以选择不成为规则的奴隶。这本书真正的底色就是一本看清之后的自由手册，并不是一本成功学书籍。你已经看透了这个世界上的一切，知道它的真正运行方式是怎样的。他一生都不算好，晚年很贫穷，临死的时候家里也很贫困，他的葬礼也非常简陋，但是他留下了一本书，这本书把他的选择传递给了所有的读者。现在我们这个时代有一个叫做道德内耗的概念，即一个人在做一名诚实的人，以及按照潜规则行事的过程中不断的挣扎，从而耗费自己的精力。有没有发生过道德上的内耗的情况呢？你应该会有过的。你的同事用了一些小手段得到了应该属于你的资源，你会想到要不要去模仿他们。当你看到朋友圈中有人通过一种你看不上的方式来出名时，你会产生一个念头：我是不是太高尚了？当你看到社会上那些你明白的道理已经可以取得成功的人都没有得到应有的回报的时候，你的心里就会产生这样的想法：难道这个世界真的不再奖励老实人了吗？不断的自我质疑，就是道德内耗会使你感到疲惫不堪，并且会质疑自己的判断力，在每一种选择面前都会犹豫不决。这本书是那位写书的人送给所有处于道德内耗中的读者的一份礼物，告诉他不要内耗了，你所看到的那些规则是真实的，那件事情也是按照那样的方式运行的，那些人也是这样走上来的，你不看错，你不天真，没有什么地方不对。但是知道了这件事之后，你可以选择不这么活，这个选择不会使你更快的成功，反而会让你比别人走得更慢一些，但是它能让你晚上能够安心入睡。等到50岁、60岁，甚至70岁时回望自己这一生的时候，在心里不会有愧疚感。他于1943年去世，当时他已经65岁了。在那个乱世中，抗日战争还没有结束，全国都处在战火纷飞的状态下，他去世时家中十分贫困，葬礼也很简朴，并无盛大的祭奠仪式，也没有官员前来致哀，更没有记者进行报道。留下的东西很少，就是几本书、几箱文件、几件旧衣服以及一本厚黑学。这本小册子在他死后数十年间不断被重印、传播和解释。他曾受到批评、封禁、表彰和误解，但是现在他还活着。你今晚躺在床上听到的故事是100多年前四川的一名教师在一间没有灯的小屋里一笔一划地写的。他在写作的时候并不知道你是谁，在100多年以后的一个晚上，在戴耳机的人面前，他会因为这本书而思考一下自己应该怎样度过自己的生活，写下之后就离开了。好了，
这本书就到这里结束了，希望你能回头想想我们在路上说过些什么。穷教书匠在某一个下雨的夜晚写下了这样一句话：古今来能成就大事业的人都是很厚实也很黑的。我们讲述了那位以卖草鞋起家的君主，讲述他在受到考验的时候掉落的一根筷子，讲述他摔在地上那个孩子的事情，讲述他在临死之前握着谋士的手说出的那一句话，把对方彻底捆绑住。我们提到过那位出身于卖草鞋的人当皇帝的故事，也提到了他在受审的时候掉出的一只筷子，还有他把婴儿摔在地上并说出那句让对方无法翻身的话。我们讲述了那个从卖草鞋起家的君主的故事，讲述了他在受试探的时候掉下的那根筷子，讲述了他摔倒在地上的孩子，也讲述了他在临终前握住谋士的手时说出的一句话：宁教我负天下人这个霸主的故事，以及他逃亡中所遇到的冤枉和被误判的事情，还有他焚烧掉的一批投降信件，还有他送给老部下的一份空食盒。我们写了那个写作的人自己写了他看清楚这套规则之后一辈子没有用过一次，这套规则写了他用自己清贫换来的那份干净。这些东西连在一起又会是什么样的呢？这就是这个世界真实的使用说明。虽然很多人嘴上否认，但是实际上却奉行着这份说明。这份说明是你小时候没有人教你去读的，等到你长大以后只能靠自己撞得头破血流，才渐渐明白它的意思。他把它写出来之后，读书的人分成3类。第一种人看完之后就开始学厚黑学了，他们认为这本书是成功学，在生活中运用厚黑这2字当做一种技术。有的人的成功就是以失去原来的自我为代价的。第二类人看完之后就把书扔掉了，因为他们觉得这本书太恶心了，认为这个世界不应该如此继续用善良加努力这样活着的话，有的人生的不错，有的人生了一辈子的不解和委屈。第三种人看完之后并没有马上学习厚黑学，也没有把这本书丢弃，而是以一种新的视角去看待这个世界。从会议室里的人身上可以分辨出哪些人是厚的，哪些人是黑的，哪些人既不是厚也不是黑的。通过看新闻中那些成功人士的自述来辨别其中哪一句话是真的，哪一句话是假的。他们看待自己的人生的时候，能够区分出哪些是自己所做的决定，哪些则是受到规则所迫的结果。他们没有成为卖草鞋的那个君王，也没有成为负天下人的那个霸主，更不可能成为穷困潦倒的教书先生。于是他们成为了自己，在看清了这个世界之后，仍然按照自己的方式去生活。这就是作者所期望出现的读者的样子。我要对你说的是更加直接一些。今天听了我的话之后，你就处于一种被游戏规则碾压的状态，你可能会被一个比你更会做人的人抢走了功劳，你会被一个比你更坏的人出其不意的捅一刀，你会看到一个你不屑一顾的人爬到了你想去的位置上，你会感到很难过，并且开始质疑自己。如果这样的话，我希望你能记着一点事情，你所看到的让你不舒服的事情，并不是你的视力出了问题，而是这个世界上就是这么个样子，并不是说你看错了，但是看得到并不代表你要去参与。穷教书先生的一生告诉他，看透了规则的人可以不沦为规则的奴隶，这是每个成年人都拥有的最宝贵的权利。你可以继续做一个厚不起来、黑不下去的人，在某些时候显得不够灵活、不够狠、不够圆滑，你也可以在这些地方吃亏。吃亏是真实的，但是换回来的东西也是真实的。你换来的是一晚上的好睡眠，你换来了面对自己的父母和孩子的时候心里踏实，你换来了60岁或者70岁的时候回望自己一生时不觉得肮脏。这份干净并不是每个人都能买得起的奢侈品，但是它是你可以随时选择的日用品。另外一种看法是，他在写作这本书的时候，他身边的那些曾经叱咤风云的人物，那些依靠厚黑手段爬上高位的军阀官员政客，现在还有多少人被人们所记住呢？不很多。当年他们呼风唤雨，掌握一方生死大权的时候，并且认为自己会被历史记载下来，历史上并没有提到他们，但是有穷教书先生，这件事本身也是对厚黑成功学的一种最大的讽刺。
真正依靠厚黑走到顶峰的人，大多都会在时间的冲洗之下变得一无所有。没有接触过厚黑的人，但是看透了厚黑的人，有的人留了下来，他是其中的一个。因此，当你听完这本书之后，感到有些疲倦，并且打算放下手机去睡觉的话，请你记下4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这个世界的真正规则并不是你小时候所学的那样，认清这一点并不会使你变得不好，但是可以避免一些欺骗。第二件事情就是看清楚规则并且按照规则去做，这两者之间是有区别的。你可以选择去了解规则，但是不去执行它，这样的行为并不是懦弱的表现，而是另一种自由的表现。第三种就是那些教你只有厚脸皮胆大包天才能做成大事的成功学，其实他们只告诉了你真相中的一半，另外一半的情况是绝大多数选择这条路的人最终并没有走多远，而是付出了比他们自己计算出来的还要多的代价。第4件事是每天做一件没有人看到，但是你心里知道是对的事情。10年以后，你会发现现在的你就是10年前那个自己的样子。这件事情不用太重，也不用太黑，只要有一颗最真诚的心就可以了。这本书就是一位贫穷的教师，一所借来的房子，一根笔，一盏不能点燃的灯，和一些使整个时代都感到不自在的话。再过上100多年之后，你今天晚上听到的就是最好的结果了。感谢你陪我一起读完了这本书。在100多年前的一个晚上，一个穷教书先生坐在灯光底下写下这些文字，现在你替他把它们听完了，那么这两者之间的时间就在这晚上的时候合在一起了。看清楚是能力，选择不用也是力量。你现在在两者之间犹豫了一小会儿，就已经很厉害了。今天晚上不必做出什么决定，只需要好好休息一下就可以了。你遇到的事物无论多么厚脸皮，多么心狠手辣，都会在第二天出现，但是你会以一种更加清醒的状态去应对它。希望你能有一个好的睡眠，并且希望你在第二天早上醒来的时候感觉一切都很新鲜。如果喜欢这样的解释的话，可以给我点个赞支持一下。下一本我会继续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内容。